中秋佳节，无论身处何方，人们的心总是向着家的方向。在这个充满诗意的夜晚，让我们一起品味那些流传千古的家宴故事。若有知己相伴，共食一碗人间烟火，对酒聊人生的起落，总能将你我治愈。得有如此，胜过千千万万个泛泛之交。愿每个人都能找到成长路上的同路人。举杯邀明月，浮生若梦，愿你能拥有李白的洒脱。光阴者，百代之过客，我李白一生以诗为伴，以酒为友。无论境遇几何，心中的那份牵挂与思念，总是如同这明月一般明亮而温暖。即使生活艰苦，也要珍惜你每天的每一刻。来，我生本无乡，心安是归处。愿中秋夜仍孤身在外的你，也能如白居易一般坦然释怀，找到属于自己的人生答案。每扇窗的背后都是不同的故事，但爱人在一起的每一天都是团圆日。希望这个特殊的日子，大家都有挚爱相伴。最幸福的事莫过于与爱人共度良宵。世事千帆过，你始终是我所有温柔与月光的来源。家宴不仅仅是一顿饭那么简单，它是情感的纽带，文化的传承。在这个中秋之夜，无论你身在何处，愿你也能与家人团聚，共享这份难得的美好